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杨少佳，一个美食生活区外加采耳按摩区的博主。如果说你喜欢这类的视频，大家可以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，这个对我很重要。然后给大家多拍类似的视频。话不多说，进正片儿。力度可以吗？可以。力度重了跟我说话啊。OK。
有点凉啊。
有没有疼？没事。